没有红尘的东西，什么都不想放，就是一切都想获得，然后呢又想去要要最高等级的成果。那么这个中间又会很多冲突，你会很多的事情里面你会很辛苦。这个不是说不是我们准备好，我们准备放下一切，我们甚至离天去到山里边都可以。离天去对我没有最重要的是，这是最重要的是。那个角色升起的时候，不是你想不想放的问题，因为你没有看解脱，没有看破的时候，本来是没什么东西可放的，因为一切虚幻嘛。因为你没有看破，角色升起来的时候，你怎么放？它是个角色，那个角色你说很痛的时候，你怎么放？你把那个痛感放了之后，你神经系统不起作用。角色是没有办法放的，角色始终是有，但是是不是只要看着它，它就会慢慢消失。角色到最后，你的角色它是由心而起。你的心执着了，角色才升起，所以还是最后始终破的是一点一点破你的执着。你随着你的修正，你的开悟的层面的提升，你可以今天执着月饼，明天执着蛋糕，但后面你可能执着的不是这两个东西，是执着的更高等级。那执着的生命，执着的等级越来越高，那小的东西就不会影响你，所以没有东西可放。最终你要破的还是你的执着，你放下。我尽一切事放不下东西，放不下。今天你放下了这个，你又拿起了这个，你只是放下了这个，而是又拿起这个，执着仍然在那，不因为你转变了一个放的对象而改变什么。你能发心去修行，而且能够发出菩提心，很好。但是你也知道，修行不是闹着玩的。如果你真的发心，你从你坐在这说，我真的很想放下生意上的一些东西，那对你目前你不去做生意是一件损失，知道吧？那么你觉得你付出了，你去修行的话，这个更系统就是会觉得付出了。那如果修行没有进步，会觉得会有失落。所以你一定要搞清楚你这一刻在想什么，一定要搞清楚你想干什么。然后再去发心，一步一步走，否则你很容易半途放弃的，很容易。今天这两天一日保十日寒，我这一段时间很想休息 ，OK， 我休一个月，下一个月我不想休了，我很多事情我很烦，那么又去玩去了，下三个月又来修行来了，想清楚，而且要搞清楚，因为你在广州离得远嘛，就很多有时候大家聊什么你没有。听，就是说想清楚你究竟想干什么。不能发菩提心，发心的时候不要有太多染着的东西在里边。我是因为好多原因我来修行的，清清楚就知道修行是什么，成佛是什么。不要说我今天很烦，就像一些出家人，因为我感情受了创伤，所以我要出家，那样他出家没有意义。如果你说我进了一个道场，我修行是因为我，或者是我喜欢来这个道场，或者是当然很多原因，但是一旦你进入那个真空地带的时候，你要想，因为时间很宝贵，生命很宝贵，我们一辈子很短，是不是？当你不管你任何原因，我们走进这个道场，当你进入那个地带的时候，搞清楚你想做什么，你在做什么。你为什么发这个心？里面是不是有染着的东西？成佛不是一个虚幻的东西，不要，只是我们这是个时代看不到榜样，我们这但是这是个修的道场，所以你有一天你会知道，在这儿修行不是儿戏，不是玩的，每一个人都会知道，你们会收获什么。就是想成就，还是想去除自己的一些贪嗔痴慢疑，因为我觉得成就了才能就有更大的发心去做更多的事。没问题，挺好的。不管怎么说，你能说出来挺好。不管你心安住在什么地方，但这一刻你能这样说，是很好。但是呢，因为你们的。就身边每你们在这儿休息很久，就等级其实都也根气也罢，等级其实都很高。那么我觉得，怎么说呢？
你们要学会，就是说大家修行其实应该从最高往下走，已经说了很多次，你们要学会尽快的进入那个安住在那种状态，不生不灭的状态，要尽快的寻找那个切入点。比如说你们本来就是那样，这是真理，不要认为你们是贪嗔痴慢疑的，不要认为自己是罪恶的，不要认为自己是生灭的，不要起认可这个生灭的心，不要去认可你们不是，就是说一定要始终，就是说慢慢的到现在为止已经开始要切入到不生不灭的那个状态里，从内心从根深蒂固去相信你应该你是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不增不减，你没有得失，不管你付出多少得到多少，你最终是没有得失的，你不在得失之中，你没有付出，你本来就是，只是我们能够你认为你有贪嗔痴慢疑，你认为你在就是有退步，你没有进步，这些都是错觉，知道吗？是你认为你好了，你认为你坏，你认为够，你认为净，你认为什么，你认为把这个认为放掉，知道吗？不要认可这个生灭，在真空地带是没有生灭法的，慢慢去切入到不生灭的这个境界，因为你本来就是，你不可能是生灭的。如果认可你是生灭的，你就认可轮回，你就永远在生死之中，要尽快的开始切入到不生灭的状态，去寻找那个切入点，每个人切入的状态是不一样的，去寻找，从最高的往下走。如果从最低的，我们要去去除贪嗔痴慢疑，我们很久很久我们去不了的，什么时候能去完？这个三爷可能还听的不是很多，他们能听，要尽快的寻找到这个，不要始终处在凡夫的等级，就像《法华经》里边，那个佛的弟子说，我们始终是认为自己是个乞丐，而不是太子。要知道你们是不生不灭的，不是凡夫，这个很重要，这个见地。所以尽快的从你们的根气，包括你们修行到今天为止已经开始要切入到不生灭的意识状态里边。但是我们出来，因为我们被牵引的是习气跟欲望，因为我们为什么被牵引，因为我们认识我们认为这个，因为我们用意识来认识问题，那么我们的意识是生灭的，所以一切变成了生灭，而是无疑而必舍生意的，你是无疑而必舍生意，你没有意识，知道吧？你是不生不灭，你没有意识，你是空性，空性里边色空不二都在那儿，你要切入到这里边，这是一个生命存在的状态，切入进去安住在那个状态上，你就是了，你就是如来，几乎没有视线，你不需要视线，你就是，你可以是一切，你们的根气已经可以进入了，不需要讲太多，切入到里边去，安住在那个状态里边，每个人寻找到自己的切入口。我相信你们里边有人已经可以进入了。安住在那儿，看着你被牵引，那是习气，未了的习气。那种习气来自于哪？来自于生生世世轮回的习气。因为你相信了你轮回过，你相信了你轮回过，所以生生世世轮回的影像，你轮回的是相，不是你，知道吗？比如说你这一世人，上一世是蛇，上一世是狗，上一世是什么天人，上一世是熊，这个是一个相的转变，本质上你的心是不动的，本质上就算我现在坐在这儿，我也有六道之心，我的心是没有轮回过的，我的心圆满的包括六道，心是没有动过的，轮回的是一个相，知道吧？你着相了，你着了轮回的相，你着了生灭的相，你着了垢净的相，所以你要切入到那个点，安住在那个状态里面，你就是了。牵引的是你生生世世这个，因为你着相，你一着相你就被牵引，一牵引你就在生灭法里边，知道？但是这种牵引会随着你禅定的修行，逐渐逐渐这种习气会进化了，随着气脉的转化，这需要一个过程，
但是在理论上建立上你要到达，逐渐侵入到那个你是不生不灭那个认可你是佛。这句法华经里边，你若认可你是个乞丐，你到了法王子的位置需要很久很久，但是你不是，你本来就是法王子，你本来就是佛。放开，把意识层面，从你的意识层面，真的是悬崖杀手，放下吧。当你放下的时候，进入无意识的状态，安住在那个状态里，你就是。不要有意识来认可你自己，不要有意识层面的东西来问问题了，不要有意识层面来去怀疑这怀疑那，去分别执着，进入那个状态，切入进去，然后安住在那个状态，无分别的状态，只要时间久你就可以了。有一些执着会障碍我们，有些执，因为你有执着，所以你生生世的习气才破不完。其实生生世世习气的还有业力的了，有些业力虽然是你知道它是虚幻的，但仍然在里边。有些因果，包括因跟果都是虚幻的，你仍然在里边，因为你的意识仍然在作用，你仍然不着自己的相，着他的相，着众生相，着受者相等等。一着相你就被牵引，你就在受果报，知道吗？所以但是你知道你是佛的时候，那个果报如梦幻泡影，你就受吧，没关系，因为你知道你是佛，那个果报有一天受完了，你还在那，你是不增不减，不垢不净，你没有守时，你只是有一个相在那轮回，在那受果报。这是最快的修行，这是我相信到今年年底有人会切入到这个点上，有人会进入寻找到他的进入不生不灭那个状态点，而且会安住在那儿就够了。因为那个状态我们现在还不能了解，我们只是在意识还是有意识层面去想象，有一个想象的空间。但是只要你知道你是佛，你不是有眼耳鼻舌身，只要你快进入，你相信这一点，迟早的事，一个月不行，两个月，两个月不行，三个月就够了。是所有的相在轮回，不是你在轮回。所有的相在生灭，不是你在生灭。金刚经说，若见诸相非相，即见如来。所有的相只是生灭的，它是变化来变化去，如海市蜃楼一般，如如不动的一直在那。切入到那个里边，不要被相牵引，只要不被相牵引，你就很容易切入回来，然后安住在那个状态，等待证得佛果。佛果是你越来越相信你就是那个东西，而且那个东西越来越明显，而且那个东西越来越无所不能，无处不在。你开始你切入的时候，你觉得你还是你，你什么也做不了，你在这儿就不能在那儿。但是随着你的修正，只要安住在那个状态，一天两天慢慢的时间就会逐渐的到达。这是修行最快的方法，而且是最适合目前你们修正的方法。就是说你们修正到这根气好的，修正到这一个有一定的气脉进化到一定程度的，有一定的定力，有一定的佛学基础的，已经要进入了，这是最后的最快的，并不是很难的事。切入到那一点，安住在那一点的时候，这个世界就没什么事了。
能听懂吗？稍微能听懂吗？还稍微能听。是我听懂了。你能听懂？嗯，你们都能听懂最高的，我发现最低的都听不懂。其实是越到后边越简单，北斗就是道理，其实到最后越来越，越到最后越简单，大道至简嘛。听懂了，小桑。暂时的放下很多东西，只是因为你还执着。让大家暂时的放下一些东西，暂时的不要那么急躁，七情六欲或者是贪嗔痴慢疑，只是因为你还在这里边折腾。你的意识层面就是神经系统，包括你的意识的认知，你只要在这里边，你这个意识认知，你这个意识是停不下来的。你意识停不下来，你就无法寻找到安住在不生不灭的状态的切入点。你要回归到无疑而不舍生的状态，意识要刹那之间放下来。那个时候就是说别折腾了，脑子不折腾了，就真的是放手吧，把一个人放下，放下一个人，如来就示现出。但这个需要在前边，因为你看到我们的意识层面根深蒂固的那种执着的折腾，这需要一些时间，慢慢慢慢慢慢它就停下来，其他的都是辅助你在这个过程中能走得更好一点，更快一点，能破得更干净一点，尽快的安住在那个状态里。什么都不是障碍你成佛的，没有什么障碍你成佛，包括贪嗔痴慢疑，你认可他，他就在那儿；你不认他，他算什么？你连自己都不认，连你的意识都不认，眼耳鼻舌身意都不是你的，都不认他。你认为你安住，认可自己是佛，是要你安住在不生灭的状态之中，你要慢慢的切入到那一点，切入进去那个状态里面。先从修禅定开始，你可能瞬间就寻找到自己进入的方法。百灵，你能吗？能啊。但是有很多层面要破的，比如说被外界的，被境转，被牵引，到最后还有时空的突破，白天黑夜的突破，黑暗跟白天这些都要，它都在转你。其实有的是看得见的世俗的转，世俗的转我们很容易看见，就是七情六欲贪嗔痴慢。看不见的，就是作为一个人的生命等级，你生下来生而为人，就有某些共同的执着。比如我们共同，在中国我们共同就认为我们现在是晚上，啊，那在美国可能就是早的，或者是半夜，或者是，就是说，都有共同的有些执着在里边，你是察觉不到的，那仍然也要破的，也会牵引你，就是在你的潜意识的意识层面生命。你还是被转的，就是我们的转是从最根本的那一刻就转了，就是从我们在母亲肚里细胞裂变的那一刻，我们就根深蒂固的被转，就认为自己在生命，在生，就那一刻你已经认可了你是个人，就要一直一直要破回来，
但是要破这些东西最快的就是你先认为你是佛，你要慢慢的嵌入到那个佛性的不生灭的状态，你是没有生灭的。你说我刚才生灭了，想了问题，做错了，这些都是大脑的折腾，先不要管，先不要，就是说我们不是，就是说如果我们考虑因果，考虑因果只是说我们有这个因的时候，那个果我们可能承受不了。在我们没有成佛以前，如果出现很多逆缘，很多不好的果，我们可能生命也会夭折，或者我们承受不起，会障道。但是在修正的一开始的状态，用最高往下修的时候，什么都不能考虑，都是你意识层面的幻境。而《心经》里边说，是空性是没有眼耳鼻舌身意的，所有的问题来自于你的意识。所以还是从开始修一个最好的办法还是觉而不动，就是说了了分明，一切觉了了分明，但是不去思辨，不要去思辨，这是一个切入点。但是对有些人，比如说比如杨罗啊，比如有些你们其实已经可以直接进入，比如百里，或者是你们就很你们能听懂的，本来就是，是你们大脑折腾认为自己不是，所以就不是了。在座的很多人已经是了，他来的时候知道自己是，来了就觉得不是，因为他着了分面的相。为什么我们现不出佛圆满的力量来呢？我们说我们是，为什么我们不能无处不在？我们什么也不知道，不知道过去生，不知道未来，是你的意识没有，是你没有安住在那个状态，所以实现不出果位成就。所以要性命双修，要修身体，不是只在理论上折腾的。身体上要修站桩，要禅定，要通过禅定来改变转化气脉，然后你的神通具足，一切实现出来。这个生理上是需要时间转化的，但在意识，但在最高等级里边，很多人已经是了。只要我们安住在那个意识状态里面，所有的修行也不过就像做梦，所有的苦都可以承受过来。因为我们已经是了，那是一个很清醒的、很辉煌的目标在那儿了，没有什么了，我们已经成就了。所以我们不会说没有榜样颓废，所以只要相信那是佛说的，我们本来就是。我们迷惑什么呢？甚至于我们都不需要变成什么东西，甚至于有没有神通，或者是我们视线不视线做佛圆满的光明，都光明身都无所谓，因为我们本来在这儿。只要你的智慧上已经通达了，你真的彻悟了，你生理上如果在今生转化不完，你可能不能全身放光。但是难道我们成佛一定要全身放光吗？就说我们有一个错误的误区，就是说我们有意识层面，比如说我们人力是这样的，我们有意识层面去想我要成就一件事，一定是比如名利情欲，一定是很辉煌的、很精彩的。在我们意识层面，我们永远我们的未来是越来越精彩、越来越美好，或者是有权有势、有钱，或者是啊，那是很好的，就是一定是一个很有高度的、很精彩、很光芒四射的。那么成佛一样，我们把佛想象成一个全身放光的、光芒四射的一个样子，那是佛像，不是佛。所以你记得，你爱的是佛像，不是佛。佛是最平凡的，佛就像大地、土地一样，就像太阳一样，你从来熟视无睹，你看不见。他做一切是生万物，普照大家，但是我们没有人知道。我们永远羡慕的是彩色的光，哇，绚烂的。那是佛像，你可以不做佛像，你可能今生你的气脉转化完，你都做不了佛像，都不可能叫释迦牟尼佛全身放光。那是佛的像，不要着相，着了佛像就你就在那儿，因为你很难变成那个佛像。而恰恰是
我们现在修行很多人想变成那个佛像，不是成佛。佛是安心，踏踏实实的，你通达了，在佛学里面的智慧通达了，那个佛像可以修出来。你因为你可以做任何东西，因为圆满的佛心，你既然可以做个羊龙，你就可以做个佛像，你可以做成菩萨，做成观世音，做成文殊菩萨，做成，因为你什么都可以示现嘛，你什么都可以显现嘛。但是你现在没有能力，是你生理上的机能还没有转化完。但不代表我们的心不是佛，每个人都是。所以先不要不安，认为我不像，我越来越，我如果我是佛，为什么我这么渺小呢？为什么我这么软弱呢？一阵风吹过来，好像天打个雷或者什么下个冰雹，我可能被我砸倒。为什么我们是佛这么渺小？因为你执着了。当你执着这个世界的任何一点的时候，你就变渺小。当你执着人力的时空的一个框架的时候，你变了渺小。而这个渺小这个东西是你呈现出来的一个假象，也是一个像，比如说变成聪明了，变成王伟，也是一个假象，但是你又着了这个假象，那么 OK， 你就相信你不是佛了。因为你着了相，所以你认为你不是佛，你认为你是个聪明，你认为你是王伟。因为你想，其实你到最后成佛，你也是想做个佛像，全身放光的一个佛像，但成佛不是那样的。想做一个五眼通六神通的佛像，那只有人才会那样想，佛不是那样的，佛不那样想。不要执着任何相，回到你不生不灭的状态。你是不生不灭的，你没有生灭过，谈不上健康，谈不上病，没有什么，任何二元对立的都不存在。安住在你不生灭的状态，一切都会慢慢会好起来。你为什么会相信了这个世界呢？被这个世界玩了，知道吧？很多人来了，被这个世界耍了。我们为什么这么相信人道的东西？这么相信？这么相信你出了问题呢？这么相信你生灭了？甚至到最后，我们安住在不生，这么相信你轮回过？所有的都是你着了轮回的相。我们什么也没做过，我们是如来。但是我们要回到这个本位上，需要时间。这又是人道的话，在人道我们是需要一些时间，我们是坚信不疑，认可这一点是需要时间的，需要我们的意识层面最后进入到无疑而彼时生的状态，我们就不再迷惑。那时候你想放光也可以，不想放也行，放也是佛，不放还是佛。世界阿罗汉也是佛，菩萨也是佛，不然凡夫还是，甚至说六道任意做什么东西都是。也许在你不知道什么是佛，可能说哦，我们是佛，但究竟佛是什么？但佛，我告诉你，首先它是不生不灭的，它没有动过，它是如如不动的。你觉得你在七情六欲之中摇摆，你觉得你痛苦过、快乐过，所有的东西都是幻觉，是你的错觉。你没有生灭过，你是如如不动的，而且你无所不能，佛是。记着。但是你要回归，你安住在那个状态，要时间很久，有很多年可能安住在那个状态上，你就知道哦，原来你真的不是这个世界的任何东西，你真的是佛，只不过是你随着时间你相信了那一点。
太需要每天打坐的，先慢慢的进入。嗯，所以你最后，其实我们这样说是告诉你一点，不管你开始修行还是最后修行，告诉你，你不可能变成佛，千万不要有这个意思，你是变不了任何东西，你甚至变不成一个佛像，我告诉你，你也变不成佛。为什么你变不成？你要有一个变的，说我要变成一个全身放光，我修了三年，我要全身放光，神通具足，你就错了，你就是误区，你变不了，因为你本来就是，你变就只能变成妖怪，变成其他的东西，不是佛的东西可以变，你本来本质上是个佛，你变来变去不是变成其他东西吗？你能变成什么？你变不成佛，是你是个佛，现在变成了这个东西，知道吗？现在变成了善缘，而且你忘了你是佛，你迷在善缘的七情六欲里，你认可了你就是善缘，而且善缘是这样子的，长得这样子，美呀、丑啊、执着啊，你执着到这一点上，完了你就回不去了。所以意识层面，你在安住的回归那个状态，意识层面每一个微妙的变化，每一个微妙的执着都要察觉到。比如说你想成就，你想变成个什么，你都是不安住那个状态的一种误区。最近网友很多人都问说，我是佛为什么会堕落，我是佛为什么，这都是意识的迷惑。因为你认可意识，那个问题是从意识里边冒出来的，而你是无意识，所以当有一天你问的问题一定是无以而彼舍生意的问题的时候，那个就没问题了。那还有问题吗？所以本来没问题吗？所有的问题也是问题，问题本身就是那个脑子有问题，是不是？因为你有意识，所以意识里面冒出一个傻傻的问题，因为你认可意识层面的出现的东西是堕落，所以你说我佛为什么堕落了？佛怎么会堕落？佛是如如不动的，你始终还是不认识你是如来的境界嘛，所以始终还在有眼耳鼻舌身意的状态嘛。所以佛为什么佛法里边到说没有第一因啊？为什么一开始第一次是因为什么我们堕落？没有第一因，所以这里是因为你的。第一个问题一定是从意识问出来的，而我们是无眼耳鼻舌身意的。你的问题来自于眼耳鼻舌身意，因为那个本来就不是问题，是你得病了。你问的是一个病人病也看到的东西，所以你必须进入到无眼耳鼻舌身意的状态，那个也没有问题了，也是最大的问题。坐在那不说话，一切就在那儿。成佛有很多好处的，我再跟你说一遍，成佛无所不能，知道吗？再说一遍，所以先成佛，如果有条件了，成佛是最好的，先成佛再做生意，知道吗？有机会去学学佛法，多学一点，多修一点，成了佛以后做生意很容易。我们不是本来就是佛吗？不要去成佛。对，挺厉害的，好让佛去做生意吧。嗯，师父之前教过，那个超度那个小动物，有时候看到一些东西，师父有一次说，你就相信自己就能超度这个超度，你不要相信说那个自己不能超度，等级不够。我有时候经常就是有遇到这种情况下，我就相信我就可以超度。
但是你要知道我们还在着相的范畴嘛。嗯，在我们着相的时候，我们有时候真的是力量也不咋地，知道吗？是不是就找菩萨像，但菩萨不也是佛吗？刚才师父说的，当我们还在着这个世界，还没有最终我们回归到那个位置上的时候，这个世界的一切都是真实不虚的。嗯，人家有能力就是有能力，我们不如人家就是比不上，虽然大家都是佛，但真的等级有差别。就是说在我们着相的时候，这个世界的差别性仍然存在，而且我们确实有时候很渺小，哎，我们也有伟大的时候，也有很渺小的时候，我们能力也是高低不齐的，也有，就是当我们着相，所有的因果都在起作用。对，你还执着，你还着相吗？那所有的有因就有果，你还得承受吗？是不是？嗯，所以着相的时候就是没有这个力量，力量很小。你一着相一执着，你就那很渺小了吗？嗯，你有多大的力量？那有时候会想着，观世音在和我一起去超度这个东西。那只是你想象，看你的想象力多强了。就现在还停留在想象。而且这个想象力不如信。嗯。比如说，你深信不疑，观世音菩萨就在那跟你一起超度。这个很重要，可能会真的达到。但是如果你去想象菩萨，平时你出来有时候信，有时候不信，你觉得可能吗？他从哪来，或者是什么？你如果很疑惑，那么你的想象力是没力量的。但是还不如你真的相信。就像那些有时候西藏或者那些，有时候好多那些不识字的老太太，或者她就信，她没什么，她反正虔诚的信，哎，真的很灵啊，有些东西。但是有的人可能城市说文化程度很高，素质很高，但并不一定很灵。你能听懂吗？那行，都挺厉害的，都离佛不远了，离回到佛。我们是只要有一念，你回去，你已经去。其实已经能够知道佛是什么，如来是什么，只是我们现在还有时候又出了那个状态以后，啊，经常被因果归于业力牵引，还受苦受难的佛也是这样，因为我们还有果报，还有共业，还有各业，在这个世界还有未了的缘，这个果报还会来吗？我们还要承受，有时候承受力好一点，有时候差一点，但我们的心只要认可。能够有一次嵌入到那个不生灭的状态，我们成佛已经没问题了。其实这所有的还是《法华经》里边的东西，这就是《法华经》里边讲的最高的佛的最高的境界。要破所有的执着，要慢慢的能够看破切入，最好的办法还是行菩萨道，就是还是行菩萨道破的最快，能够更快更好的安住在那个不生灭的状态。你们已经做很久了，现在已经打坐现在几七八个月了，那到今天为止稍稍能够清净了。凡是能够清净的人已经可以走直观的路线，比如说除了修耳根圆通或者其他的有偶然静下来的时候，已经可以把自己的心每时每刻放在中道上。比如说你会相信，哦，静下来的这个也不对，散乱也不对，哪个都不认，哪个都不是你，
然后呢，让自己心停留在一个不静不动的动静，二动静是两个相，你只要让你的心安住在不动不静的那个状态，那就是破了动静二相，就开始先慢慢的破这个相，那个中间那个状态，那就是如来状态，只是一开始不那么清晰，那就是如来的状态，空定的状态，是中道，也叫中道，也叫空定的状态，慢慢的让自己越来越深的进入到那个状态里，因为一开始我们腿疼、散乱、昏沉、疲劳，这个状态的时候，我们讲这些太深的还没有意义，大家被折腾的每天手忙脚乱，但现在可以了，就是说，不管你修什么法门，尽快让自己切入，包括专注力、定力，都可以，靠定力来承受这个世界的一切，靠专注力来让自己不散乱，让定力来承受这个世界果带给你的磨难，因为我们还在因果之中，那么因为我们还执着着相，我们还着这个生灭的相，那么那果上的就是果报来临的时候，我们要靠定力来承受，要了缘啊，什么都需要靠定力，这些也要修行，一个专注力，一个定力，还有意识层面要安住在中道上，中道就是什么都不认。只要你认这边相对立面的那一边，就要破掉，就要否定掉。你不是这个，就不是这个；你不是大，你肯定不是小。如果你不是，就是说，包括观啊、被观啊这些觉跟被觉的，都是要破两边破。只要你意识层面不认，你就在中道上。不要说认为自己悟了还是没开悟，不要这种思辨，这都是意识的思辨，知道吗？我悟了，我没开悟，哎，两边都放下，不要想，哎，对了，那个就是悟的状态，那个就是中道如来的状态，但是一开始很模糊，知道吗？始终不分别的状态，不思善，不思恶，不思垢，不思净，不思，不去想。就修正的那个过程，不去想，不思辨，然后安坐着这个状态，慢慢的学一段时间就知道了。这是最快的。如果靠修阿罗汉的寂灭顶，靠修四禅八顶，其实走了弯路。如果你们哪一天回去了，你会出去跟人说，原来成佛那么简单，他们会说，哎呀，你那么狂啊，他说，哎呀，本来就是有什么狂的，你们不是才狂呢，知道吗？真的不是才狂，是真不狂，没啥狂，不是人家在今天变个阿罗汉，明天变个菩萨，你是了有啥狂的，啥也不是，知道吧？你啥也是，啥也不是，你可能小渺小到一粒微尘，你大到无边无际，你什么也不是，你什么也是，有什么可狂的呢？真的是我们觉得你到最后发现，哇，做人才精彩呢。人啊，每天想的天花乱坠的，总是想着很美好的天花乱坠啊，哎呀，精彩的日子，精彩的生活，精彩的人生啊，永远追求优秀卓越，超凡脱俗，那是一直在找那些相啊。你的意识层面一直在虚空中折腾，你不是才厉害呢。当你试了回来，安安心心待在那儿，你知道，你一清二楚，你每天每一刻每一个念头，你知道自己的状态。当你试了，你就是王位，你坐那，我是佛，但现在就是个王位，很渺小，喝这杯水喝不了两杯就肚子胀起来，每一个念头每个呼吸你都一清二楚，你有啥狂的？不是了的时候，我两个说是你就开始狂了。我现在坐这，为什么我会坐这？我比你谁也厉害，怎么怎么，那就狂了。不是了，你就很优秀；是了，连优秀也谈不上了。有什么呢？我们本来是像大地一样那么谈，就像黄土地一样。
你有什么优秀卓越的？你从来不认为那外边那个山土坡坡有什么优秀的？我们是说登泰山而临，就是说众山小啊，最高的，我们永远想做最高的，泰山最高的才是最精彩的。但是做大地是最精彩的，因为所有的东西都在地上。但是我们不知道，我们本来是大地，我们是无所不能的。嗯，不是，我们如果不认可自己是佛的时候，我们可以阿修罗，可以做菩萨，可以做阿罗汉，可以做很多。我们是佛的时候如如不动，我们是一切，但随缘视线嘛，因为众生的需要而去做，而不是你想做什么无所谓，你什么都是什么都不是，没有什么精彩的，没有精彩绝伦的东西，没有彩色的光，没有头顶放光比探照灯还亮，没有那些东西，先从那些东西钻出来，先不要去想那些东西。不要去想我修了八个月还没变成佛，是你压根就没相信过《法华经》里面佛说的你就是。因为为什么你就是？因为为什么你会不相信？因为你追求精彩的东西，活在人类的意识里边，比前也比执着，你想变成那样很厉害的一个东西，但那个东西不是，那是你的幻境，意识层面的佛，佛像，佛像，佛的像，佛是无形无相的，也许一个小草就是佛，佛可以做一切，只是你从来欣赏不到那个小草的伟大，所以你不懂佛，就是这样。所以我慢慢要知道，我们要爱佛，不要爱佛像。但看到佛像也可以上香沟通，没问题，那边还是佛像，但不要着相。说的着的像是你的脑子里那个像。新华听懂了吗？听懂了。哦，听懂了啊。听懂容易，嗯，做起来难一点。做起来不难，为什么这样说呢？一点不难，以后你们不要这种思维状态。听懂了就是就 OK 了。嗯。听懂了做，那是还是一个幻境。其实你已经是了，只要听懂你就是了。要逐渐训练这个，听跟证同时进入。不要我今天听了，我明天去证，永远太晚了。永远所有的修证都发生在当下，你们要有。快要尽快的进入这个能力，但是你一直在做一些拍片啊，一直在做的，但是这个不影响你，不影响你的思维进入不了。我们有一旦我们这样想，就是说其实到最后始终是改变意识层面的东西。一旦你这样想了，那么成佛永远是明天的事了。今天已经，我觉得意识层面。意识层面改变还是很容易的，嗯，但是就是你意识层面它有一个惯性的东西嘛，就是你我们生活了30多年、嗯，意识层面那个惯性的东西它会影响在现实生活中的东西，就是那个惯性的东西会推着你在现实层面去做一些。是我们生生世世，我们有一个根本的认知，我们在、嗯、你刚才说的这个我们的惯性，我们的。其实就是你一念，就是你有一个根本的认知，你是这样的。就是其实我们转的只是一个根本的一个认知度，就是一个根深蒂固的一个认知。其实就是这认知就是一个念头，没有太多。你认为你是生灭的，你认为有一个惯性，你认为你有轮回的习气在那儿，你认为，确实有一个东西你认为了。但是这个根本的东西一转，你不认为你不是那样的，你是不生不灭的，就从根子里把它转过来，你不认为这些是你，
你是无疑而必舍生意的，所有的东西出在意识层面，你定在那儿，你是你不认为这些东西是这样，你不认可你轮回过，你不认可你生灭过，你不认可，你为什么不转过来认可我是如来？就说这个东西要彻底的转过来，因为生灭的相你已经着相很久了，当你转过来的时候，你认可这些东西是因为你着相，你有很多图像，你有很多经验，你认可。当你转过来说我是如来，我不认可这些东西，我是不生灭不生不灭的时候，就转这个念头的时候，你很茫然，因为你不知道如来是什么。因为我们是着相的，从着相的里边我们很容易建立起我们这个认知的证据来，我们就是这样的。但是这个如来是没形象的，所以很难确定这个如来究竟是个什么东西，我们是这个东西，所以需要你的心刹那自己安住在不思辨的这个状态，一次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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往这个状态安住，往如来的那个状态安住。这个状态既不是定力，既不是定力，就是其实刹那之间你进入，刹那之间进入，寻找到你突破它的那个切入点，然后一次一次，有一次假如很清晰的进入了，你就第二次、第三次，慢慢你就知道，身边的东西就像乌云一样开始往开散，你就是太阳，你中间那个就是，你会发现身边的习气、欲望，所有的这个世界的一切都是围绕在太阳旁边的云，甚至包括你的脏器、心肝脾肺肾都是。都是光明中的挂的浮云啊，它都会慢慢散开，只要你安住在那儿，你始终认可一切，一切一点一点都散掉，需要点时间而已，你安住的时间越久越好，就是说那些根本的认知意识层面的，但这种散开的时候是你的生理在转化，你在突破太阳系银河系的时空，那是一种你们看不到的境界，但是不代表没有气流的。如果你这样认为，我们做了100辈子或者1000世了，我们生生世1000世，那些惯性已经不可逆转了。如果你只要认为我们有根本的惯性，吸气往下溜，只要这个念头存在你一刹那，你就溜出去。现在就是这种情况，一刹那也不要，我们根本就没有走过那么多事，我们压根就没有动过。我们是如来，是空性的，我没有生灭的东西，没有生灭过，我没有轮回过，我们不生不灭，不垢不净，没有染污过，要相信你那个根本的那个东西在那。明白了。你安住在那个地方，其他的开始破，习气、欲望、业力、共业，所有的东西都在破。否则我们太快了，速度，你不知道，当我们假如说你认知了那个空性的东西的时候，你去看众生，他如果执着的时候，他那个心跑的就像子弹射出去啊，刹那就没影了，你根本揪不回来，只要他认可他跑出去了，你要再把他渡回来那是牛年马月的事，你最终只能告诉他那个跑出去的是光影，你静止没动，你在这儿，你不要认为你跑出去了，你要认为你跑出去了已经渡不回来了，他要最终认可的是他没出去，这就叫渡，他就开始得渡了，他没有轮回过，你不是说一时一时去救他救他，他今天受了这个苦你救他，明天受那个，你最后告诉他那些都是他在这儿，跑出去是我们的影子，知道吧，太阳底下屁股后边的影子跑出去了，你着什么急？你认为你跑出去了，这样你跟我在意识层面交流说，老师我轮回过，我上一世是什么，我跑出去了，跑出去是你影子，这叫迷头认影，我们经典里面学过的，因为执着所以认为自己影子跑出去，认为是自己跑出去，你是，这就我举过一个例子嘛，你就是一面镜子，轮回的是镜子上的光影，然后你用意识层面跟我交流，用光影跟我交流，你的意识就像那个光影，你在问我，老师我在轮回，我在生灭，然后我告诉你这个不是你，这个是你，哦，你说哦，原来我在这没动啊，回来了，就这么简单。
因为影子太明了嘛，那个镜子的影子太明了嘛，太亮了，它就不断的晃动嘛。你说，哎呀，我在动啊，我在生灭啊，我在，我今天亮，明天不亮，我好像今天染了，明天又干净了。啊，我今天好像怎么样怎么样？每天你用意识层面，你用这个光影在跟我说话，因为你认为这个光影就是你，你回，所以你就回不去。那我什么时候能把你这个光影洗净呢？无形无相的安住在无形无相的状态，是我们很比较开始比较迷茫的一个状态。我不知道什么是又无形无相又让我们安住的这个状态，我们找不到。那么你最起码一开始坐在这儿，你就知道这个状态是，首先身上难受，你会你会告诉自己，这所有的觉受是虚幻的，是那影子里边的觉受。首先最先要告诉自己这样，然后我杂念多，不对，我没有生过杂念。我静下来了，不对，这个静下来是个假象，因为静跟动它是相对于动存在的，还是人力意识层面在折腾。因为你有静才有动嘛，有动才有静嘛，所以这个而就是佛说我们是没有眼耳鼻舌身意的，我们是没有意识层面的动的，有意识层面的动我们都不是那个空性。因为这样不断地告诉自己，不断地让自己停留在一个状态，这个状态不思这边，不思这边，停留在这个中道的状态，这就是空性的状态，这就是如来的状态，开始进入如来的状态，慢慢慢慢进入，慢慢每天培养，每天培养。而很多现在的很多人，我们都曾经修行过。所以千万不要被这个世界玩了，你们都是来了，很多人来了，开始其实很崇敬，小的时候很崇敬，不用说他也知道是佛，但后来就不相信了，就觉得自己没有力量，就被这个世界的很多很多很多的事情染污了。因为有些人告诉他佛应该是什么样的，哇，佛经别记载佛应该是红色放光的，佛应该是金色的，佛有好多像，佛有什么像什么像什么样。当他们在不断地告诉这些道理的时候，他又觉得自己越来越渺小，最后终于变成了一个执着的人。因为他想变成佛，然后变成一个执着的人，这个执着的人又想变成一个佛。其实我们一直在意识层面被耍了，就被这个时空的幻境，生生世世轮回的这些幻境玩玩我们的意识，而我们迷在意识层面。而所有的法门，所有的方法都是你从这个意识层面突破，没有哪个方法最好，你用哪个方法走出来也算。有时候我们吸气犯了，你会想想，哎呀，我是佛吗？我这吸气这么重啊，我可能贪了、嫉妒了、嗔恨了。没关系，你仍然是，只要回到你不生不灭的状态，只要回到你不嫉妒的状态。你嫉妒了，那是你觉得你去思辨它，你然后跟着它起心动念去走，是你散乱了，就或者是你被这个幻境又迷惑了，你的意识层面又开始折腾。你去思辨这些东西，其中折腾，你只要你回到那个状态，就是本有那个状态，你就仍然是，没有染污，没有垢净，你本来不会染。因为如果你不生不灭，过去、现在、未来都没有，那怎么可能染呢？因为不生不灭，所以就没有轮回，没有染污。但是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们会七情六欲、贪嗔痴慢疑一大堆，但我们尽快的回到那个状态，尽快的安住在那个状态，回到中道的不思这边，不思
不要去思辨，尽快的让自己再回来，一旦错再回来就可以了，尽量不要在意识层面太多折腾浪费时间。那就听到了，你折腾只是想变成个更优秀的、更聪明的，只想变得更精彩，就是脑子里边你想变得更圆满、更崇敬，这都是意识的误区。你只要安住在那个状态里边，你就已经够了，已经很优秀了、很圆满了、很崇敬了，你没有染过，也没有。没有这些东西，没有共进，知道吗？嗯。就不要折腾，不要有时候觉得我们很，哎呀，多么的伟大，无所不能。有时候我们可以达成一个光辉灿烂的形象，有时候又觉得，啊，我要去忏悔，我好像罪过很多。你其实你就在互上互下、互上互下脑子折腾，是吧？你就把脑子的那些折腾呀，你就歇一会儿，嗯，什么都 OK。你就本来就是，所以大家修得很累了，该歇歇一下了，知道吗？这一次歇的就不是腿是这儿了，意识的歇，就是让大脑歇下来。不是你不够聪明，你反而你越折腾越不聪明。当你歇下来，然后慢慢的、很轻松的能进入那个状态的时候，你会发现你好厉害啊，你已经足够优秀了，足够圆满，没有什么事，你就是你很坦然的应付所有的事情，可能不会动你几个念头的，你都完全能应付的了日常生活所有的一切，甚至人际关系所有的一切比你乱动念头处理得更好。你只要会处在你那种不动的状态里，就我们大脑太累了，这八个月修正累的不是身体，是大脑啊。当你大脑清闲下来的时候，没什么事可做。如果再清静，逐渐逐渐进入这种状态，当我们成就的时候，真的想做什么做什么。你凭你们的在这个世界已经列出来的优秀的能力，想干什么干什么嘛。想把自己变成光芒万丈也没有，肯定可能有人也会。因为你的心理素质已经太高了，那剩下就是能力了，而你们已经有足够的能力，我是没能力，就所以在这坐着。你们的能力已经很强了，想干什么干什么。人世俗法嘛，世俗法就是能力嘛，啊，那你们学习到的知识经验累积过来的，哎，那些技善巧，哎，应酬，所有的一切都是能力了，那你们就可以做人世间的事业，也可以做出世法，也可以入世，什么都可以。但是心态是非常关键，你要回到如来的状态，你才可以完成你辉煌的人生。就这一世你会做得非常的辉煌。我们都是高人，真的，你们都很了不起，都根气啊什么都很了，都很高，智慧如海啊，你们都太高了，但竟然被这个世界耍了，这样被人道的很多东西玩了。你们以为你们在玩这个世界，其实不是，我们被这个世界的种种幻境玩了。我们认为它的真实，或者去考虑它是虚幻的还是真实的，这都是意识把自己玩掉了，这都不在你的考虑。就真正的如来之境是没有意识的，但是你又无所不知，你要觉，不是说没有意识我们就死掉，我们去不觉，不觉那是石头，要觉但不去思辨。要刚开始这个状态还要变得有点傻，但是随着你的傻，你继续往进走，你就成了大智若愚，就不是傻。
释迦牟尼佛最初创立佛教的时候是从小乘开始说，但是你们不需要了，你们要从最高的听，在理论上要最高，要从法华经的理论开始听，这是最高的，但是也是最简单的。你们本来是，不是你们变成的佛，是你们本来是，你们本来是是下来去做种种事，只不过是我们突然着相了，执着了，所以本来来普度众生来了，最后变成众生度我们了。所以我们从最高要下来，知道吗？在座的诸位要从最高的往下走，我们已经不是从小乘开始学习佛法，我们是最高的往下走。只要你不执着，不去着相，不去被牵进转，慢慢的你就是在普度众生，你本来已经是安住在那个状态，就甚至你执着了或者是你迷惑的时候，也只是你没安住在那个果位上而已，暂时的没安住，继续回去就 OK 了。但是那个状态刚开始是有违法，是有一个状态安住的，有一天你通过那个状态一直一直一直到最后定到空的时候，你会知道没有一个状态安住，那么你就安住在所有的状态，吃喝拉撒睡你都安住在如来之境，吃喝拉撒睡都是佛法，所有的一切都是你，你也是一切。这在心里边，在意识层面，你要根本有一个根本认知，它是随着你的修正逐渐的圆满过来。但刚开始你要有一个状态安住，从这个有为的状态一直进入到最后无为。没有一个如来的状态，空性的状态是没有状态的，但一开始有，就是一个好像近似于不偏左不偏右，就是说一个定的状态。你先找那个切入点，慢慢慢慢安住，安住的时间越久，你离空定越容易，最终你会进入空，证入空性。然后证入空性的时候，所有的状态就破掉了，因为没有两边，也没有中可言嘛，所有的破掉，那么你就可以吃喝拉撒睡里边就可以了，什么都一样，做什么都是佛法。那个时候真的才是真正禅宗的境界。就从身体静下来到意识静下来，这是一个过程。你们身体已经静了这么久了，也不要，然后意识逐渐逐渐要静下来，意识层面，最后了知自己是如来，其他的都是幻境。你认为的，你认为的你不是佛的这些事都是幻境，都是一个错觉。一切让你认为你不是佛的事，都是错误。比如说你觉得很渺小啊，比如说你觉得你没神通啊，比如说所有的这些都是意识在折腾你，有人在欺骗你，你看你哪像个佛啊，你看你多又没神通，你看你多虚弱啊，这都是有人在告诉你，都是你的意识在不断的告诉你，你不是，不让你回去。这就是法华经，你们经常听要听法，这就是法华经的教义，法华经就讲这些。你们都是佛，你们安住在菩萨道都可以成佛，都可以回去。法华经整个一本就在讲这些，所有的法门就是安住，让你安住在佛道上，大乘小乘密乘全部是为了让你安住在佛道上，破你意识层面那些执着。你们本来是了，只需要看清这个真相。
法华经说，没有福报的人是无法听到法华经。对着梵语不也说吗？有凡夫众生不能说法华经吗？因为听不懂嘛，大家都听的一听就懂，你想想你们是什么？本来就说不是你们经优秀，是你们太根气太好了，可能都听过几百次了，只是忘了而已。大家有时候我觉得是很多人还是觉得休息有时候很累啊，很疲惫，有时候走得很迷茫，其实最终的还是不知道成佛的利益。因为说我成了佛，究竟能吃还是能喝，能当牛奶吃还是什么？因为我们太实际了，所以很多会中间会很迷茫。因为世俗的吃喝拉撒睡对我们的牵引特别大，金钱名利情欲牵引很大很重，远远的超过了佛。因为佛我们看不到什么东西，但是你们还是在意识层面折腾，因为名利情欲的东西还是意识层面的牵引。你还没有做过，你连一刹那的无意识状态都没有进入过。可以继续修吧，还有几个月嘛。现在可能枯燥一点，因为开始安住在那个状态不太那么容易，很枯燥很无聊。我们的心太多彩了，所以很无聊，但是这是一个过程。因为成佛就说是一个很伟大的目标，为了那个伟大的目标就无聊几天。我相信你们都会成就的，因为这个不是说你有什么资格来去认证我们会成就，没有资格，是你们肯定会自己知道。因为一旦你们切入了无眼耳鼻舌身意的状态，一旦有一刹那进入，你们对佛学、对佛陀、对菩萨们的领悟就开始就定在那儿了，就深信不疑了。你知道有这么一回事，成佛是可以的，只不过我不能够参每时每刻进入那个状态。如果能够每时每刻进入，那么我有一天在这个世界上可能实现果位成就。那果位成就就是你可以无所不能，神通具足，就是你们要的那些东西。但是那需要长时间的安住在那个状态，然后把生理上气脉的东西转化完，需要可能很长时间，需要你不做这个世界很多事，闭关啊，或者这样的修。但是很多人在进入那个不生不灭的状态以后呢，其实很多人，觉得如果时间不多，他就选择出来弘法，他不会再去闭关。如果闭关可以修神通啊，修一些东西，就会，因为到那个时候神通不再诱惑你了，没有什么，因为众生也不是说。你有神通真的能把众生从轮回中解脱啊，你明天你示现一大堆神通出来，众生啊好不错不错，跟你学吧。但是他们有求神通的心，他已经走偏了，就是说他你不能真的普度，真正把众生从轮回中解脱，就很容易让他们去产生一种向往，去羡慕啊向往，去为了追求神通而去。当然也有好处，有更多的方便嘛，那就是每个人的因缘不同。有的师父选择去闭关修神通，修性命上修这个舍肉体，有的人选择走出来去讲法。但是一旦你们进入，你们自己会知道，就那么回事。就是说虽然你可能没有神通的时候，你没有宿命通，你还看不到生生世世，
但是你已经对生生世世六道轮回人们佛学里边的所有东西不再迷惑，你已经不再信或者不信的范畴，信或者不信还是意识层面的两边的折腾，你已经不在那个等级，所以你只是观这个世界的一切了，只是每天你处在一个观的状态，就是观这个世界的生生灭，观这个观众生的执着，能帮就帮，你就去帮。也许你可能在你没有圆满的报身没有圆满以前，也会辛苦，也会快乐，也会执着，也会痛苦，还有果报嘛。但是你心态不一样了，因为你觉得，你会觉得你已经在这个世界完成了生命里面最重要的事情，而且没有这个世界，你不再羡慕这个世界名利情欲达到最巅峰的人，你永远不再羡慕，就是说啊，赚了多少钱啊，去当了多大的官啊，拥有了什么啊，拥有美女了什么这些，你永远不再心动，不再羡慕，你也不会孤独寂寞，你也不会什么失落，所有的一切贫穷富贵都一样，就可能你什么都没有，仍然没有光环，什么都没有。甚至连爱心不爱心都不存在，说我是今天爱心的还是不爱心的，你就是那样的，这就是《法华经》的如是境界，如是就是这样，爱心不爱心不在你的意识层面思辨状态里边，我今天是爱心还是不爱心，禅宗二祖还在问我还要爱心，知道吗？如是的状态是任何东西意识已经不在你的思辨里边，你可以安心，可以不安心，就那样。你的生命就那样呈现在任何时空里，就那样呈现。是什么都无所谓，这就是《法华经》的如来之境，是如是。甚至说是说如是相、如是体、如是性、如是力、如是因、如是果、如是本末究竟，这等等这些，仍然是说给众生听的。因为你要借相、借性、借体、借你，因为你的意识要借这些东西，他才讲了那么多。如来什么也没有，也什么都有，一点看全面，仍然是在给众生讲，是你站在你们的角度这样看过来。如来连视线都不存在，没有一个念头，它是呈现出来的。